预备，总部集合，莱德需要我们，准备出动，莱德队长。谢谢你们这么快赶来，狗狗们。来，来，来，哎，哎，满意了吧？57岁大叔跳河救人成功，看到落水女子没有大碍，浑身湿透的张克祥默默离开了。回家之后却崩溃大哭。原来张克祥在10岁的时候曾经看着7岁的妹妹溺水身亡，怎么都不懂，再看着她死掉了。其实呢，我就50年了，但是经常一睡觉又是现在这种哭醒。妹妹溺水，他无能为力，自责了将近50年。现在他救下了落水女子，同时也救下了心中那个自责的10岁少年。